我们今天还有机会在你面前敬拜你，我们还有这个环境可以敬拜你，还有我们在你面前每天过着生活当中蛮有喜乐，我们都向你感恩。主耶稣，是你保守我们，主耶稣救我们脱离今世的邪恶与黑暗，就是让我们这一群来到面前寻求你面的人，主耶稣，愿我们心再次被你更新，再次的被你复活。所以说让我们在你面前一点关系一天比一天更亲密，知道我们的神是又真又活的神，叫你恩待我们，带领一下时间，叫你话语放在我们里头，好叫我们被更新变化，所以说让我们真正活出你要我们活的样式来。我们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弟兄姊妹平安平安。那么这段圣经呢是出现在以西结书，OK， 听到以西结书，大家是不是心里都有点跳一下啊？这以西结书是太难了，太难了。那么我就是很想把这个观念打破。以西结书不难，5分钟以后就简单了啊！这就是我为什么在我的那个全球事故里面。现在正在讲话说旧约，就专门把这个你们认为最难的先知书这个列王就把它打破。那么我还没有讲到以西结书，现在跟你们先做点分享。以西结书呢其实很简单啊，你把它以西结书打开的时候，你先不要被它那个很多的篇幅48章篇幅给搞乱了，先知道以西结书讲什么。其实以西结书就讲个两个大段。从这个第一章到32章呢，讲什么呢？讲耶路撒冷跟圣殿被毁之前的神对他们的责备跟审判，这是讲就讲这样一个东西而已。那么对谁责备呢？当然是对犹大责备嘛。那么就是一章到24章就对犹大责备，然后对列邦的责备啊，这是25到32章，然后就结束了。责备完了，你知道圣经上帝写预言书的时候都不是只有责备，一定有解决方案的，一定有解决方案。所以你就从这个33到48章讲什么呢？就讲说耶路撒冷跟圣殿被毁之后，上帝对他们安慰。那么安慰什么呢？他说以色列人，你们被掳了一定会归回，说你们一定会被归回。好，那么第二个讲到什么？将来圣殿一定要重建。好，讲到这里的时候要稍微做一点讲解了，这稍微难一点了，稍微难一点啊。你看我们看大小先知书是觉得相当困难，但是我们从一个立场来看呢，从犹太人的观点来看，整本旧约的圣经那就不会太难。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情，以色列人的圣经的次序内容一样，旧约圣经内容一样，但次序不一样啊。那你说次序怎么不一样呢？我们这本圣经的次序跟新约配合，以耶稣基督做中心点，但是以色列的人并不相信耶稣基督嘛，他们以什么做中心点？以他们国度的复兴做中心点。那你说这怎么说呢？你看这个观念有多强，强到什么地步呢？举个例子来讲，耶稣基督复活以后在地上不是有40天之久吗？跟他们讲论什么？使徒行传说讲论神国的事情。耶稣讲了40天都快升天的时候，他的门徒12个门徒哦，应该讲11个门徒，那时候还问耶稣一句话：你复兴以色列国是现在吗？还在搞这个东西？你看给他讲神国的事情，他还讲说复兴以色列国。所以你看这个中间在他们里面是不是根深蒂固？整个的旧约圣经就是为以色列国复国。所以你从这来看来了解的话呢，你就可以明白了旧约圣经他们的安排是什么。好，我现在把希伯来文的旧约圣经安排的次序告诉你们啊，他们总共就有24本的，我们有39本嘛，他们有24本，内容是一样的，可他们怎么安排的呢？前面的摩西五经是一样的，对不对啊？创世纪、出埃及记、利未记、生命记、民数记、利民生、民数记啊，这个这是没有问题的，对不对？可是接下来呢，
他们的安排就是再来那个叫做前先知书。前先知书是讲什么呢？前先知书就从约书亚记啊、撒母耳记哈、然后就一直到哪里？到列王记。那他没有上下了，没有什么上部记上下地方都没有，就是三本书，他们就这样子而已啊。那么他这个里面讲什么？前的先知书在讲什么？讲他们进入怎么样迦南地，然后失去迦南地，就是这样子。当他们进迦南地，然后失迦南地，这就是他们前先知书所讲的内容。OK， 那么再来呢，叫做后先知书。那后先知书是指什么呢？就是以赛亚书、以西结书、耶利米书，他们次序有时候跟我们不太一样。那有些的版本是耶利米在前面，有些是以西结在后面，不，他们就放在一起就是。然后呢，就十二小先知书。总共有八本嘛哈，那前面前先知四本，后面这那四本，这个叫做后先知书。那是为什么会这样安排呢？这个很重要一个观念在这里。前先知书从前面的约书亚记是什么撒母耳什么列王记，对不对？这些书里面是讲他们进迦南了以后啊，他们从进迦南到失迦南，失去迦南。失去迦南，失去什么呢？失去了君王，君王没了嘛？失去了国度，是不是？失去了他的约，失去了圣殿，失去了百姓跟土地，是不是都失去了？全部都没有了嘛？那么后先知书呢，就给他们盼望。所以以赛亚书的主要内容讲什么？以赛亚书主要内容是讲弥赛亚的国度跟弥赛亚。是不是这个样子？我们讲受苦的仆人啊，讲耶和华的圣者啦，讲神的国度，将来弥赛亚国度会怎么样？比如十一章讲说那个狮子要吃草奴牛啊，孩子跟毁蛇同玩啊，这个不是十一章记载哦，这个到五六十五章也记载哦。所以讲弥赛亚的国度，说将来神要恢复怎么样？所有的失去了这个国度，神要恢复，君王要恢复，弥赛亚要再来，是不是？因为从耶西的根有没有十二章？耶西的根哈、啊，怎样怎样要花苗，然后他有什么灵什么灵？你记得这段圣经吗？好，这是以赛亚所强调的。那你说呢？那么耶利米书讲什么呢？耶利米书主要是讲约，讲约。你说你怎么知道哈、啊？我考你们一下哈 啊，请问哈、啊？新约是给谁写的？不知道，放在你们讲什么了 啊？我听到的有些比较大胆敢讲说，新约就是给外邦人啊，我们得的新约。但圣经不是这样讲的嘛？你来看耶利米书三十一章哈、啊。对对，以色列很好。你看，但是有圣经根据啊，我们不能自己讲哈 啊，我们不能自己讲，圣经要有根据。你看耶利米书三十一章三十一节讲什么？耶和华说：“日子将到，我要与以色列家和犹大家另立怎么样新约？明明是给犹大家、以色列家写的，不是给你写的啦。那你说我怎么先得到呢？他先得到原因是因为他不要他嘛，对不对？马太福音的二十一章四十三节说什么？所以我告诉你们，神的国必从你们夺去。”赐给那能结果子的百姓，那是谁？哎，就是我们嘛。那这个观念不是只有我们在自己自我解释，保罗印证这件事情。我们看一下《使徒行传》，《使徒行传》的第十三章，我们看保罗讲的什么话哈？我们来看保罗讲的什么话啊？你看第十三章啊。四十四节说到下个安息日，合成的人都几乎都来聚集要听神的道，但犹太人看见人这么多，就满心嫉妒，硬驳保罗所说的话，并且毁谤保罗和巴拿巴，放胆说神的道先讲给你们是应当的，只是你们拒绝这道，断定自己不配得永生，所以我们就转向怎么样？外邦人，
啊，所以就罗马书第一章讲说，先是犹太人，后是什么希利尼人，有没有？所以这是一致的，这是一致的。所以呢，新这个约呢，本来就是怎么样？新约是给有以色列人。这新约跟旧约有什么不同？旧约的地方在哪里？在出埃及记24章嘛，是不是？我们老是讲旧约，旧约，那旧约什么时候定的？你看这个出埃及记24章啊。这个有一句说，这立约的血哈，24章，我们看一下24章。你每次讲旧约，总要知道出处嘛哈。所以当然你们有来上这个话说旧约的人，当然知道我都讲过这个东西哈。24章啊，你看这个就是旧约立的那一天哈。你看第24章第3节，摩西下山将耶和华的命令典章都述说给百姓听，众百姓。齐声说，耶和华所吩咐我们的，我们都必遵行。耶和华将耶和华的命令都写在清早、都写上。清早起来，在山下筑一座坛，按12个支派立12根柱子，又打发以色列人中的少年人去献燔祭，又向耶和华献牛为平安祭。摩西将血一半渗在盆中，一半撒在坛上，又将约书念给百姓听。他们说，耶和华所吩咐的，我们都必遵行。摩西将血洒在百姓身上，说，看哪，这是怎么样？立约的血，这叫做旧约啦。所以人家讲说旧约怎么来的，你说这24章就有讲立约的血。请问新约有没有讲是立约的血？就是这个意思嘛。那是新约、旧约、新约，但犹太人不承认新约的嘛。所以他们就一个约，就是这个立约的血。那么就是他们靠什么呢？靠律，因为耶和华所吩咐的，我们都必遵行，所以他们靠律法成全的根据，就在这个地方。但是整个耶利米书的责备他们是什么呢？责备他们就是他们毁约，对不对？耶利米书第7章，对不对？就讲了约啊，你们这个约你们就不遵行，然后都在讲跟约有关系。所以耶利米书主要是责备他们是什么呢？责备他们是一个被约的一个百姓哈。他讲到上帝的殿，讲到一些人从这很多，这是他们是靠耶和华的殿呢啊，说这是耶和华殿，这是耶和华的殿哈啊，他们都讲这个，他们以为有耶和华殿神啊，他们就很平安了。但他们都神就给他们讲，这些殿将来都要废去。我们看一下第11章哈，就讲到耶和华的约啊。你看第11章，第1节说，耶和华的话临到耶利米说，当听这约的话，告诉犹大和耶路撒冷的居民说，对他们说，耶和华以色列的神如此说，不听从这约之话的人必受咒诅。这约就是我将你们列祖从埃及地领出来，脱离铁炉的那日所说的，所吩咐他们的，说你们要听从我的话，照一切所吩咐的去行。这样，这百姓做我们子民，为做你们的神，都是讲到什么？所以耶利米书是讲什么？讲约。那时候但以利以西结书呢？以西结书是讲圣殿，是讲圣殿。那根据是什么呢？我们看一下以西结书，神的灵离开圣殿。以西结书第8章，第八章很长啊，我们讲。找一段来念就知道了哈，说圣殿后来长成什么样子哈。第5节开始哈，神对我说，人子啊，你举目向北观看，我就举目向北观看，见祭坛门的北边，在门口有这祭血的偶像。又对我说，人子啊，以色列家所行的，就是在此行这大可真的事，便远使我远离了我的圣所，你看见了吗？你还看见另有大可证的事。第7节，他领我到院门口，我观看，见墙上有窟窿。他对我说，人子啊，你要挖墙，我一挖墙见有一门。他说，你进去看他们在这里所行可证的恶事。我进去一看，谁知在四面墙上画着各样爬物和可证的走兽，并以色列家一切的偶像。他在这偶像面前有以色列家的70个长老站立，撒番的儿子亚撒尼亚也在其中，个人手拿香炉，烟云的香气散，
他对我说，人子啊，以色列家的长老暗中在这里各画像中屋中所行的，你看见了吗？他们常说耶和华看不见我们，耶和华已经离弃这地。那还要看更坏的事情，就一直讲一直讲，就讲到什么圣殿败坏了。所以以西结书最悲惨的事情是什么呢？就是神的灵离开圣殿，有没有？第十章不是讲吗？第十章我们看第十章第十八节，耶和华的荣耀从殿的门槛那里出来，停在基路伯以上，基路伯出去的时候就展开翅膀，在我眼前离开上升，轮在他们旁边，都停在耶和华殿的东门口，在他们以上，以色列神的荣光，有没有？神的灵离开了。我们再看一下第十一章第二十二节，于是基路伯展开翅膀，轮子都在他们旁边，在他们以上有以色列家的荣耀，耶和华荣耀从城中上升，停在城东边的那座山上，很可能就是橄榄山了。那么神就离开了，对不对？所以有圣殿怎么样？没有上帝的灵，那上帝什么时候回来呢？我们再看四十三章以西结书四十三章，以后他带我到一座门，就是朝东的门，以色列神的荣光刚刚是到东边嘛，他从东而来，他的声音如多水的声音，地就因他的荣耀发光，怎么样？所以神的灵又回来了。所以整个以西结书四十章到四十八章都讲什么？讲圣以弥赛亚圣殿的建造，那个尺寸是非常非常准确的他们多少走多少多少深都讲的所以以西结书讲什么？讲殿，将来我要恢复那殿。那说那十二小先知书呢？讲土地跟人民。以前他们从这个约书亚记、士师记、撒母耳记、列王记他们没有上下的，就是这么几四本。然后进迦南到施迦南，在这地方呢，从以赛亚书一直到十二小先知书，讲说这些我的应许怎么样？先知书说这些我都要恢复，这就是他们的秩序。那么以西结书讲什么？以西结书当然就讲什么圣殿荣耀嘛。所以你就知道，那以西结书你说难那不难了？以西结书其实你把几个东西抓准了，你就通了。我告诉你怎么抓吧。第一个，以西结书讲了四个讲了四个意象这个意象呢，第一章跟第三章讲神荣耀，神的荣耀，你们看那基路伯轮中套轮我们每次听到这个就哇，就是不知道他在讲什么这是讲神的荣耀的意象。第二个就讲到第八章的一节到十一章二十五节，我们刚所说的一个意象是神怎么样离开圣殿。我们讲到就是说从三十二章以后就讲神的安慰跟恢复嘛，对不对？所以三十七章的一到十四节讲枯骨复生，是讲第三个意象，这是我们今天要讲的。那么四十章到四十八章呢，讲圣殿的重建，讲第四个意象。所以你把这些抓准了以后呢，以西结书什么就差不多就通了，差不多通了，没有什么了不起的就是这样子而已嘛就这样子。那你再讲一个说，那还有没有其他比较需要注意的？顶多你要注意的话，你勉强要需要注意的，那就是还有五个信息。五个信息是讲什么？讲对当时以色列人讲，你们将来呢，你们这背叛的百姓将来都要出问题。第一个在第十五章讲那个葡萄木，葡萄的木葡萄的树呢，这个葡萄树呢，假如不结果子呢，就怎么样？烧也不能烧，也不能做建材，一点用处都没有，就连以色列就这个样子。那么在第十六章讲什么？就讲一个弃婴你们当时候呢被背弃的，我经过的时候困在你发现你们滚在雪中，我就养你们，你们进来长大变成背叛我的淫妇他就骂他们，就讲他们，就责备他们。那么到了第十七章呢，就更有意思，讲个两个老鹰，有没有？两个大鹰，然后把那个香柏木的枝胶拧起来，种在肥田之地，就变成葡萄树。那这什么意思呢？就讲到说呢，把以色列人掳去呢到大国里面去的时候，他们变葡萄树，变成什么？只会依附人家的葡萄树。但最后的好处是什么？又再一次把这个枝和那个嫩枝拿起来种在高山上面，后来长大什么样？
整个香柏木，就是以色列将来要复国嘛。那么再来一个稍微难一点的是十九章啊，讲到两只狮子，有个母狮子生了两只小狮子，对不对？那么这个为什么难呢？因为我们在解经上会稍微遇到一点困难。他母狮子后来讲了两小狮，一个被掳到埃及去，一个被掳到巴比伦去，是不是？那么我们很快的一个解释，被掳到埃及去的就是约哈斯嘛，这是约西亚的儿子约哈斯被掳到巴比伦去嘛，对不对？但是被掳到埃及去，可是被掳到巴比伦去，有谁？约雅敬也被掳到巴比伦啊。那么西底家被掳到巴比伦，或是什么萨迪什么雅敬，他也叫什么雅敬，他也被掳到巴比伦嘛，对不对？那么一个母狮子生了两只小狮子，一个掳到埃及去，一个掳到巴比伦去，那是哪一只掳去呢？那就看看那个母狮是谁啦。你晓不晓得？这是我们读经要读的仔细的地方。约西亚有两个太太，一个叫做哈木他啊，看那个表情啊，我们还是看圣经好了啊，一个很可怕的。OK， 我们看一下这个列王记下，第23章，列王记下第23章啊，我希望把你们读经的兴趣带出来，圣经是很有意思的啊，你不仔细读，你就不会知道。啊、你读了才会知道，他就解经才会正确、啊、你看23章31节，耶阿斯登基的时候年23岁，他在耶路撒冷做王3个月，他母亲母叫什么呀？哈木他，是利拿人耶利米的女儿。耶阿斯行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事，效法他列祖一切所行的。法老尼哥将耶阿斯捆锁在哈马地的利比拉，不许他在耶路撒冷做王，把他掳到那里去了，埃及的嘛，埃及的嘛，以后谁让他接待他做王呢？你注意看这36节，约雅敬登基的时候年25岁，在耶路撒冷做王11年，他母亲叫什么？他母亲可叫西布大哦，不叫做哈木他哦，不要乱解哦。那么是鲁马人毕大雅的女儿。约雅敬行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事情，他效法他列祖一切所行的事，对不对？请问这个约雅敬有没有被掳到巴比伦去？我们看一下第24章第12节，犹大王约雅敬和他的母亲、臣仆、首领、太监一切一同出城投降巴比伦，巴比伦王便拿住他。那是巴比伦第8年，巴比伦王将耶路撒冷什么变坏啊，所有的人都掳到那里去，掳到巴比伦去，有没有？你到了第十五节就都掳到，16节全掳到巴比伦去了嘛。可是他可不是同一头母狮生的哦，这是第二头母狮啊。所以这段圣经，那段圣经不是讲约雅敬被掳，那么到底讲谁呢？我们要看一下第十七节到18节哈。他说，巴比伦立约雅敬的叔叔马探生代替他做王，给马探生改名叫什么？就改名叫做西底家。西底家登基时年21岁，在耶路撒冷做王11年，他母亲名叫什么呀？好，我这哈木他就那一只母狮了。那么再来呢？这个西底家有没有被掳到巴比伦去？到25章有吗？是不是？25章不是？你看这些我读快一点好了。20节，护卫长尼布甲尼撒将这些人带到利巴拉巴比伦王那里，巴比伦王就把他们击杀在什么，有没有？那我们再看前面一点，说把他给捕住了，然后就把他掳到巴比伦去。所以真正的呢，他讲这一头第二头幼狮子可能是讲什么？是讲西底家，可能不是讲约雅敬。这样有没有讲清楚？因为他们是同一头母狮生的嘛，那就是讲这样。所以其实你把这个弄清楚，那以西结束差不多了啦。再来就是十二个异形了，奇奇怪怪的异形，什么对不对？一会儿就什么要挖墙，然后出去太太死了，奇怪的动作。那以西结束其实是蛮单纯，并不难，你只要把列王搞清楚，
先知书不难解开来。为什么我们读先知书会困难？就是我们读列王没有读清楚，这样清楚吧？啊，但列王都很混的，对不对？啊，什么耶户就好几个嘛，有那个先知耶户，也有那什么耶户一大堆啊。啊，约兰就讲王里面约兰，北国约兰王，南国约兰王，北国约阿斯王，南国约阿斯王，这我在先知书里面都有强调。好，所以但是我们今天要讲的是什么呢？我们今天要讲的事实上是讲枯骨复生，是我们今天的主题哈。所以我今天只是应该是怎么讲啊？枯骨复生，但是这段圣经应该很多人都很熟，很多人都很熟，但是因为很熟，所以我想跟大家做一点练习，就是阅读测验，好不好？啊，我们大家都读嘛，哈，我们都知识，我们都读完，那我就问你们问题，那你们就答，这样可不可以？啊，才十四节耶，才十四节哈，而且你们一定什么都不知道，这个是很出名的，因为枯骨变军队大家都知道的嘛，哈。我就来念哈，你们就注意听好不好？耶和华的灵降在我身上，耶和华借他的灵带我出去，将我放在平原中，这平原遍满骸骨，他使我从骸骨的四围经过，谁知在平原的骸骨甚多，而且极其枯干。他对我说，人子啊，这些骸骨能复活吗？我说，主耶和华，你是知道的。他又对我说，你向这些骸骨发预言说，枯干的骸骨啊，要听耶和华的话。主耶和华对这些骸骨如此说，我必使气息进到你们里面，你们就要活了。我必使你们加上筋，使你们长肉，又将皮遮蔽你们，使气息进入你们里面，你们就要活了，你们便知道我是耶和华。于是我遵命说预言，正说预言的时候，不料有响声，有地震，骸骨互相联络。我观看，见骸骨上有筋，也长着肉，又有皮遮蔽其上，只是还没有气息。主对我说，人子啊，你要发预言，向风发预言说，主耶和华如此说，气息啊，要从四方而来，吹在这些被杀的人身上，使他们活了。于是我遵命说预言，气息就进入骸骨，骸骨便活了，并且站起来成为极大的军队。主对我说，人子啊，这些骸骨就是以色列全家。他们说，我们的骨头枯干了，我们的指望失去了，我们灭绝尽尽了。所以你要发预言对他们说，主耶和华如此说，我的民啊，我必开你们的坟墓，使你们从坟墓中出来，领你们进入以色列地。我的民啊，我开你们的坟墓，使你们从坟墓中出来，你们就知道我是耶和华。我必将我的灵放在你们里面，你们就要活了。我将你们安置在本地，你们就知道我耶和华如此说，也如此成就了。这是主耶和华说的。OK， 你们今天已经读两次了，对不对？好，请问这个意象的目的是什么？以色列有盼望，目的是什么？其实真的答案很简单，你们就知道我是耶和华嘛。这个变成军队，目的做什么？你们就知道我是耶和华。所以上帝所有的作为复兴的目的，是让人家认知上帝是神，他就那位创造宇宙自有拥有的神，不是教会复兴。我们这个北泽教会现在都不够了，我们又买堂又建地了，我们哇，这不绝对不是他的目的。叫这最后的目的是带来教会荣耀，教会收入增加，那这个教会是绝对没有复兴的，那叫做经营教会成功啊，就这样子啊，跟办教育成功，办咖啡厅成功完全一样的。假如这些东西不是带来人敬畏神，你们就知道什么？要知道耶和华，这才是最终的目的，要记清楚。这搞清楚了吗？这第一题好不好？好像答对的不多哈。好，那么再来第二题，第二题比较简单的。请问呢，枯骨
变成军队，哪一个是最开始的？最开始的原因，开始的 cause 就是开始的条件是他们怎么样？要听耶和华话啊，气息哦，气息要听，还有没有？这都在里面呐、啊，还有没有？哎，其实你要注意哈，为什么啊？发预言的，发预言的里面，问题是预言谁发的？以西结发的啦、啊。上帝不会说话吗？上帝会找个以西结说？对啊，你要发预言，所以这个前面是先有你预言，前面是先有以西结，对不对？然后，但是以西结为什么要发预言？神的灵为什么要跟他说话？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话。你注意看这段圣经，这读圣经很有意思啊。为什么喜欢带你们读圣经哈、啊？就是你在读圣经的时候，你要把那味道嚼出来，才知道说哦，它经意是这个，经意是这一个。你要把它嚼出来。你注意看这个，你看第十一节哈、啊，他说：“主对我说，人子啊，这些骸骨就是以色列的全家。他们说我的骨头枯干了，我的指望失去了，我灭绝尽尽了。”第十二节说：“所以你要发预言，对不对？”不然这个东西神没有没神不是没事干呢？看看这不太行啊，就复兴这个教会去了去吧。神不是这样子的，这不是上帝的做法。我们看一下何西阿书、啊、我马上这话说就要讲何西阿书了。你看这何西阿书呢、啊啊、有一个经文是很值得我们需要我们注意的。你们知道何西阿在但以理书的后面那个大卷的书、啊、何西阿书我们看一下第五章第十五节，五章十五节，你们找到吗？好，你们都找到了哈。他说：“我要回到原处，等他们自觉有罪，寻求我面。他们在急难中的时候，我必切切怎么样寻求我。”然后第六章才讲到他们复兴嘛。第六章不讲说：“来吧，我们归向耶和华，他撕裂我们也必医治我们，他打伤我们也必缠裹。”过两天他必使我们苏醒，第三天他必使我们兴起，我们在面前得以存活，有没有？所以这里面有一个原因，为什么神复兴我们，是因为那些枯骨说我们灭绝尽尽了，我们枯干了。假如枯骨不觉得如此呢，那复兴就不会开始。所以我们常讲说主啊，复兴我们，复兴我们，复兴我们的意思，经常的我们的意思是神啊，我们现在人数好少，让我们人数多一点呗，有好的牧师来，有好的方法哈啊，来哈啊，使我们怎么样刺激一下，好像个 jumper 哈，蹦一下，嘣嘣嘣嘣嘣嘣嘣，希望如此就开始。啊，这个不是我们复兴方，复兴方式是神说我在等你们，神说等你们，他说我要回到原处，等他们自觉有罪。所以以色列人为什么会复兴？他说因为他们说我灭绝尽尽了，神说好，既然你们都自觉有罪了。神就说我要复兴他们，所以但是也有意思的事情，这样子上帝自己会不会说话？那上帝会说吧，可是上帝却找以西结来说话，就表示什么呢？复兴里面是那个要需要复兴的人觉得自己有罪，神却是与人同工的神，这个要注意，与神同工的 与人同工的上帝，这个是我们需要注意的。但上帝与人同工的时候特别奇怪，我注意看上帝每次在找一个人同工的时候呢，都先给他难处，让他看到那个非常困难不可能 的事情、啊、你看这个他怎么叫以西结，你看这段经文他讲什么呢？他是把那个以西结带到平原去，让他们看这些状况。他看到状况他说什么呢？他说谁知啊，谁知的意思是说 who knows， 没有比我想象多还厉害的，谁知平原上的骸骨甚多，而且岌岌枯干，两个 negative， 两个不可能，是很多而且枯干。那么上帝又问他一句话，他说人子啊，这个骸骨能复活吗？你看这个以西结也很有意思，他也不答了，他说你问我这不是白问吗？那主你知道的吗？意思是什么呢？绝对不可能，而且是绝对绝对 N 次方，不可能的。上帝在用一个人的时候呢，很多时候现在看到难处，
而且那些看到难处而且肯顺服的人才是神要用的工人。可是现在雪上加霜了很多，对不对？那么但是你看见那个雪中送炭就很少。一个教会很败坏的时候，人的第一步条件说这个教会不行，儿童主日学教室那个墙壁好硬，地毯不够软，我们到那个教会刚盖那个美国教会很好的。所以你会发现你要一建堂人就离开教会的事情多。很少那种中流砥柱顶在那里看见状况而且肯继续服侍的人非常非常少。上帝也很幽默，上次每次跟人家做一些事情给人家他就导师给他难处看，导师看这个，你说这个人不能复苏，他说主啊，你知道他可能的吗？上帝却给他讲什么？你跟着枯骨发预言，要是你在还是我在，我不知道我们会怎么玩。上帝你要干什么？对啊，你开玩笑吗？那跟枯骨讲什么呢？你要我跟他讲什么？他说你要跟枯骨讲记起在里面你们就要活了，不要使你们长筋长肉你听上帝讲 Are you sure? 你 Are you sure? 上帝我看比较简单的，另外创造一批比较简单的但枯骨复活比较难创造另外创造一批还容易一点，那枯骨复活这个不太可能的可是圣经就讲这么句话，于是我遵命说预言。他用那个遵命两个字是很有意思的，遵命意思是什么？我头脑想不通，但是你说了我就怎么样，我就做了。很多时候上帝跟人挑战的时候，有些是情感的问题，有些是理性的问题，有些是骄傲的问题。为什么讲这三个呢？我用圣经的三个例子来讲上帝要我们做工的三个，一个一个讲好不好？你看路加福音第五章讲到耶稣有一次讲到说一大早来那个船主呢，一个晚上打鱼，打什么鱼都没打着，打到水草，就在洗鱼网要洗鱼网很麻烦的，不是以前没有水龙头冲的嘛，要一个一个拨那个海草就一个拨，然后要去清洗，很麻烦的。结果耶稣来了，就说我借你的船好不好？他居然要他肯借给他借完他就算了，他把船撑开一点还要去给他吹开船。他又在上面讲到他渔网大概渔网起得干净了啦那耶稣讲完道以后就再下一个命令，来下完打鱼到水深之处，下完打鱼还好了到水深之处，水深之处说就是说还要再划船在一段距离到水深之处去打鱼。那么 那些人那他是夫子嘛，那么他刚才听了他道，这个是很值得尊敬的一个人，他就划了。耶稣越过了这个彼得就船主讲了这么一句话，下网打鱼。你看船主是谁？船主是彼得。他刚才讲了彼得叫你那个伙计下网打鱼，他没有，他下网打鱼他代替那彼得赶快讲话了，主啊，我们昨天呢整夜打都没有打到什么意思是什么意思呢？他意思就是说我是渔夫，你是木匠，坐船你可以打鱼，我在你不要来跟我比这个哪有中日正当中打鱼的，对不对？那耶稣下完打鱼，他说你既然是夫子，他真的这样讲他说你既然夫子你这样说的，我就怎么样下完打鱼。在 manuscript 在这个原就圣经的抄本里面有两 major manuscript critical manuscript， 在 major 里面就讲一句话耶稣告诉他说 lay down the nets， 把网子撒下去打。结果另外一边说他是 lay down the net， 所以圣经记载说他就差一这一网鱼怎么样打了两艘船，有没有一网鱼，就是他下一个就是捞一下就好了嘛，反正我下网的目的是证明你是不对的，告诉你打鱼怎么样我在行，坐船是你可以打鱼，我在行，这不可能的。我为了不再洗这个渔网呢，我就怎么样我做这个动作目的是叫怎么样证明你是错的。你看多少做工就这样子，好，刘牧师你这样说这样好了好了，你这样说我们就做吧，洗大声 work 就这是我们想看到结果。结果这一网下去打两
两艘的，因为装不来了，就把一艘船给叫过来了，一艘船划过来呢，装了两艘船。彼得反应是什么？对啊，主啊，离开我是个罪人，就要给打开来。我想第一个是什么？神做事情是认为你的专业认为是不可能的事情，神就让你的专业垮台，就是神做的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是什么呢？你还记不记得耶稣让拉撒路从死里复活？那拉撒路从死里复活是一个很奇怪的事情。人家跑来告诉耶稣说：“你所爱的病了，比如说这病不至于死。”然后就多待两天了。我们这不了解呢，耶稣为什么多待两天呢？他里面有个原因的，因为他们去叫拉撒从死里复活的时候，他已经死四天了。就那时候耶稣基督快马去，他也死两天了，但也没用的。那么要死，叫他死透，就这么简单。他说死透嘛，因为犹太人认为三天还有希望，四天是绝对没有希望。因为四天怎么样？马大说什么？必定是臭了嘛。那臭了还有什么希望呢？必定是臭了嘛。那耶稣就多待两天，就当他臭了，然后才那里做什么事情？那你那里要看见另外一件事情，上帝与人同工。耶稣就那里讲了一句话，说把石头推开，有没有？约翰福音，把石头推开，马大讲了一句话，说主啊，他已经死了四天，必定是臭了，必定是臭的，你推开做什么？要是我在场，我就问说：“耶主啊，你想做什么？”他说：“我要将拉撒路从死里复活。”我就给主说：“主啊，真的吗？你既然能叫拉撒路从死里复活，你不会叫石头滚开吗？”请问石头滚开容易呢，还拉撒路从死里复活容易？石头滚开容易嘛？对不对？有气功的都会，对不对？不然你去问萧峰啊。那石头滚开耶，石头滚开。你看，就是有几个人去滚那个石头，于是有人就去什么？是滚开石头。神要人跟他同工，人应该做自己该做的事情，神做他做的事情，这是上帝的作为，永远是这个样子。请问石头滚开容易不容易？是不容易啊。为什么？为什么不容易？不是重的问题，臭的问题。因为你，请问你推石头要不要吸气？吸不吸气？还是你推石头憋气？憋气推石头那厉害啊！气力就是吸气才有力嘛。所以他推石头，他吸气，吸出什么气？臭气。而且也不一定是第一次推得动。在那里排个人啊，我是过来，两个一起，几个人碰出来，臭气都吸进去了，石头滚开来了。耶稣基督神经，拉撒路从里头出来，神迹完成。注意这件事情，为什么神要与人怎么样同工？神要与人同工。以西结书，上帝不是不能叫枯骨复活，上帝要找一个工人来同工。那个工人要相信上顺服到上顺服上帝到一个地步，他理性说：“主啊，你是知道这是不可能的。”可是他说，于是我遵命怎么样？于是我遵命说预言。遵命意思就是说，他按照上帝的意思说，你既然这样说了，那我就做了。他就当傻瓜一样说了预言。当说预言的时候，就圣经就有个很有意思的一个记载。他记载是说什么呢？不料有没有这个字？以那，在这个希伯来文以那，也就是说，他做的时候完全没有期盼会事情会发生。可是居然怎么样？居然发生了。那于是你就看见了，这工人就长进了。等到这个事情发生了以后呢，神发出第二个命令，你要向风发预言。如阿赫，风就是灵，就是气息。刚刚枯骨看得到，风是怎么样？是看不到的。他说你要向风发预言，跟气息发言，气息啊要进到它里面去。圣经说，于是我遵命说预言。这是什么意思？这遵命说预言的意思就是说我还是做的，但里面注一个字，没有不料。上帝，你既然能让枯骨这个东西我做起来怎么样，没有不料了，
那他们就起来成为，他们就活了，有没有这个话？就活了之后，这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一个人按着信心当傻瓜一样来服侍上帝的时候，你在灵命里面你就开始有成长，很多很奇怪的事情再也不奇怪了，几件认为不可能的后来就不会觉得是不可能了。所以你看穆勒呢，他不是发现事情，有个船长有一次在新英弗兰上，就反正就是一个地一个港口，他有人跟他讲话，他说在五天前我发生一件事情。他说有一个传道人叫穆勒来到我们当中，那时候云雾很大，这个故事很多都听过了，云雾很大。那么他就给那个船长讲说，我礼拜六一定要到魁北克啊，我在那里有约定。那个船长跟他讲说，先生你看这个雾搭到我们全部人都不能，不是我不敢讲，全部停在港口都进来躲云雾，不可能不可能开的，绝对不可能，礼拜六是绝对绝对到不了的。结果那个穆勒给他讲说，47年来我服侍上帝，上帝从来没有让我失约，这次他也不让我失约，我们去祷告。当然这个船长是基督徒了，那么穆勒就说，那船长就嘀呜，也不知道这祷告有什么用，他也不太相信，穆勒就自己下去祷告了。去祷告完了以后呢，这船长叮咚咚咚咚也来，穆勒已经站起来了，已经站起来了。那船长说，好，我们祷告吧。穆勒说，不用祷告了，神已经垂听了，云雾已经散开了。这船长看着他，我刚下来说怎么样，哎呦啦，我就磨磨蹭蹭跟这个人讲话来到这里，云雾怎么开？他说真的，他说神已经告诉神经听我祷告，你没有信心祷告也没用啊。好，我们两个上去，等到上去的时候呢，他看见云雾怎么样开了，所以他礼拜六就到了魁北克。为什么他觉得会呢？因为这47年来他说上帝从来没有怎么样没有失言过，所以这次也不会失言。为什么？他就是有前面那个 长骨长肉的经验嘛。那基督徒为什么每次都是不料不料不料呢？因为我们是不信不信又不信嘛，每次事情发生过了，哎呦，感谢赞美主，做一大堆见证，后面电视发生的时候，对呀，这次不灵不灵就不知道，我们老是灵不灵的哈。我们是用事件的成就做评论，做断定的标准，不是以上帝做断定的标准，这是我们的问题。我们要讲清楚，我们老是觉得这个这是灵不灵灵不灵的问题啊。但是不是，他说我的上帝不会出差错的问题。所以你会发现啊，这个神迹 的开始是因为有人悔改，有人在上面做不行，他真的 要跑，他已经受不了这种基督徒的生活，每次礼拜天的聚会都像被太太绑架一样，对不对？太太说，哎，要聚会了，好了好了好了，我马上来，我马上来，他看手机，画了画了画，哎，你快一点啊，好了好了好了，哎，你怎么没打领带？哦，好好好，我就去打个领带啊。然后上车以后，就开，他就快点快点迟到。好啦，那就反正我们到，人家都没有来的啦，你放心啦，我会找到了。找到不找到没关系的，上帝跟上帝约会的啊啊，我们心里很沉闷，对每次聚会没有一次是有大的期望，就准备来这忍耐一个多小时啊。下午等一下到餐厅去吃顿饭啊，做补偿啊，这就是我们的情形。里面也没有快乐，当基督徒当这么久呢，也没有快乐，也没有什么养孩子呢，那就是说你不去补那个不去，你又是输人家啊。对，等人家说人家以后都不看 SAT 的时候，心里更难过，对不对？然后这次那个 affirmation 失败，说哦，感谢主，这个法院呢，这个把他们给推翻了哈。有时候好，有时候不好，不知道是什么东西。但这里面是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因为我们是成为枯骨了，我们成为枯骨了。我们基督徒为什么成为枯骨不知道，但是圣经是讲说这是以色列全家，然后他讲一件事情，以色列全家成为耶和华军队，有没有？请问以色列全家什么时候成为耶和华军队的？其实你注意看圣经哈，我们看出埃及记第十二章哈，出埃及记第十二章，第十二章，出埃及记第十二章，第四十节、四十一节、四十一，以色列住在埃及共有430年，正满了430年的那一天，耶和华军队都从怎么样？
埃及出来了。请问耶和华以色列那时候有没有军队啊？没有啊，那边出来是带标本碗啊、米缸啊，对不对？面粉啊，哪有什么军队？连刀也没有，这是带什么军队？可是你眼光里面看见是什么样？耶和华军队要从那里出来。所以上帝对我们的眼光看法跟你对你自己的看法是不一样的。我们认为自己，哎，我就是个平信徒。我常告诉你们，圣经根本没有讲教会有平信徒。我说你找到平信徒，我要请你吃饭嘛。那没有，要是有的话，我请你吃饭；没有的话，你请我吃饭。那我假如这样的话，我到现在每天都不用煮饭了，叫排日期叫没有。我们都是君尊的祭司，都是圣洁的国度，都是属神的子民。我这个所谓的牧师，就是恩赐在这里，让神在我这岗位上教导而已。我并没有比你们高，你们懂我意思吗？你们也不会比我高。很多人认为那个我们是养你的，我们没有给你奉献，你就饿死了。有人认为那个传道大概就是神棍呐、啊，哈、靠这个吃饭的啊，这搞错啊，哈、我以前在没有当牧师以前，我可是在政府做第一等科学家，在大学教书的，我靠你这个吃饭。你有没有搞错啊？我至少有储蓄嘛，对不对？我敢说我现在开始一毛钱都没有赚，我到死以前都不会饿死的。你担心也不用担心，好的，我也没有 mortgage， 也没有什么哈、你不用担心，这不是这样子的。我们都是君尊的祭司，是圣洁的国，这是属神的子民。我们是因为恩赐不一样。那上帝为什么看我们跟我们看自己不一样呢？因为我们受了很多的污染，每一个人恩赐不一样，在神国的功能也就因此不一样。有很多人很会讲道，很会教神学，像我自己吹、事实上也是的，因为我全国都讲嘛、一定会讲一点，不然人家不会让我去嘛。但是我在跟你协谈的时候，我可能就不是那么强了，因为很多事情我没有办法体验你的心情的痛苦。为什么呢？你说我的妈妈死了，我说谁不死啊，我也会死啊。你说有一天你们是死了，我说死就死呗，反正死也不是结束嘛，对不对？就是你说我就这样这样那样，我说我了解你的痛苦，但是我是觉得人生就是要走过这些关卡，那这坎是每个人都要过的嘛，所以不是每个人都。可是我看到一个姊妹是很厉害的，她呢，你跟她诉苦呢，你还没有哭，她先哭啊，那我是觉得这样子不安慰人很奇怪。我说后来我就看懂了，这叫做恩赐啊，这叫恩赐。他有些特别安慰人，有些人对人特别能够施舍的人，那每个人恩赐不一样。可是神看我们是耶和华的军队，所以那时候以色列，这是以色列全家，他说他们都起来在哭苦，全家都成为耶和华军队。也就是说我们现在中间的每一个人，你坐在那里，我站在上面，我们都是耶和华所选拔为神的国攻城略地神的精兵，都是君尊的祭司，都是圣洁的国度，都是属神的子民，没有一个人是所谓的平信徒。你们同意吧？我希望你们同意，但这是一直是我的看法，所以我并不觉得我有什么特别的地方。我的目的，这讲台目的，就激起你们看重你自己，因为你是耶和华的军队。神的眼光跟我们眼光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所以以色列人、犹太人，我们常讲以色列人很会养孩子，养得多好多好，因为以色列人看孩子跟你看孩子不一样嘛。你看你这个小社区里面哈，你推着你的孩子出去散步，碰到另外一个中国人，哎呀，那孩子好漂亮哦，叫什么名字？我们这个我们的东东啊，多大了？4个月。你呢？我们这个妞妞，妞妞啊，妞妞好漂亮哦，几个月？3个月。我们大你1个月。这是我们交界方式。犹太人不一样哦，犹太人你在犹太人社区里面推孩子出去，你看到另外一个说你的孩子只有4个月，叫什么名字？ Dr. Benjamin、人家是 Dr. Benjamin、我们是东东嘛，对不对、那你名字都没讲出来啊，那么你说 你女儿呢，就是 Attorney Jennifer、人家从小给定的方案，用 母亲的眼光、父亲眼光里面，我的孩子将来怎么样，是 Doctor， 我这女儿将来是要做律师的，他们定好的。所以你说他们的孩子在培养的过程呢，跟你培养过程，我们是还不会握笔，就是画画，以后做画家，不是哈，
啊，还刚会走路学芭蕾舞，然后还会蒸发，就去弹琴啊，起步起得早，就一样没有学成。我常州是非属五技而穷，你们知道？通才但不是专才哈、啊，通才但不是专才哦。我会拉小提琴啊，啊拉的咿呜咿呜，哎也像个歌了哈。啊，弹琴哎也可以弹一点，那是不是音乐家不行哈？啊，这画画也可以画一点哈。啊，哎、啊、这个有什么好处呢？以后骗男朋友是比较简单的哈、啊，骗女朋友比较简单，要有才华啊。啊，再生下去都不行了、啊。我们的目的不一样，我们要起步要早，因为有 extracurriculum 这样的申请大学，就是为那个大学。那现在人家法律一改呢，就全都没用了嘛，对不对啊？就开始头痛了啊，那现在怎么办呢？所以我们要注意一件事情啊，培养孩子哈、啊，不是 IQ 的问题，你要有眼光，不是那个 EQ 的问题，不是只有这样。我们基督徒还有一个叫做 SQ，Spiritual Quotient 叫灵商，孩子要有个灵商。他做一件事情，他懂得举目仰望，我的帮助从何来？我说帮助从造天的耶和华而来。那这个就完全不一样了。孩子一遇到困难的时候，那 how do you deal with that？ 当时我 get lost， 那来我很高兴，我哭了。后来我想呢 ，I should pray to God。然后他说，我就站在那里，我就 pray to God help。Open eyes， I see the daddy coming 啊。那问到 daddy 怎么呢 ？daddy 说不晓得 ，I think I should take a right turn 啊。不知道，所以他还小孩在很小的时候，你给孩子一个属灵的这种灵伤，小孩子就给他一个翅膀，因为人的帮忙，父母帮忙会有禁止的时候，你同意吧？父母帮忙有禁止，但是上帝帮忙不会有停止的时候，因为他们是耶和华的怎么样军队，所以我们要看见这个，所以上帝的工人第一个就是要有一些。违反理性，但是肯去无视的这些人，他不太计较名义得失，可是他会紧紧抓住上帝的真理的人、啊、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他说你向枯骨说预言，有没有？预言这个 words 其实是上帝的话的意思，你们要听上帝的话。其实上帝的话跟理性有没有冲突的时候？有冲突嘛，因为他已经讲了嘛，这枯骨能复苏吗？不能的嘛，不能的。但是神说你现在发预言，他还是发的，因为神的话就是领救生命，我愿意如此说。所以我们就发现很多的我们这些服事主的人理性太强，被理性掳去。最近我听到一些人跟我讲了老半天啊，就说有个牧师啊，这去讲什么的时候就讲到见人，他说我们死了哈，我们死了以后我们的灵魂跟身体分开来、啊、这个身体将来也不会复活的，这句话对不对？但是另外一个牧师支持他，一个宾州牧师支持他说、哦、他讲的也没有问题的，因为神会另外赐给人的身体。为什么呢？因为人有时候火葬烧的变成灰了嘛、啊、那怎么复活呢？他头脑想不清楚这个东西了、啊、那有人就讲说，有另外一个就讲说，那我们的使徒信心说我相信死人复活，怎么复活啊？我说圣经约翰福音第五章说不墓里面听见人者声音就要复活，有没有？但以理书说什么尘土里面的人听见就要复活，有没有？可是这些牧师不是一个，就这样就两个人，为什么会这样想呢？因为他想说这骨头烧干了怎么复活？哎呀，上帝都懂尘土造人了，上帝为什么不能让骨头复活呢？上帝说话，他就圣经就说他就怎么样，长骨长肉，有没有？我跟你叫你们看一出圣经，是一个重要经文，关于复活的真理、啊、这也符合这段圣经的、啊、腓立比书第三章20节21节，我们查到没有？他说我们却是天上的国民，并且等候救主，就是主耶稣基督从天上降临。他们 按着那能叫万有归服自己的大能，将我们这卑贱的身体改变形状，和自己荣耀的身体一样。怎么样？他说我们卑贱的身体怎么样改变 transform 形状，成为怎么样？成为一个荣耀的身体，跟基督耶稣基督一样。哥林多前书第
十五章说什么？他是出熟的果子，我们是怎么样？寄熟的果子。他怎么复活，我们也要怎么样？我们也要怎么复活，对不对？没有说给你另外赐给你个新的身体，那赐给你新的身体，他说天上只是说，哦，我那个老骨头还在那里了哈，哎，我现在这个是个新的神，给我身体很好。他的疑惑点呢，我们那个复活的灵性的身体，所谓灵性的身体不是灵魂哦，灵性的身体是什么样身体？是有骨有肉的。你们记不记得？哎，还能吃东西，那我最喜欢的部分啊。路加福音24章，耶稣复活以后，他们不是以为见到鬼魂吗？耶稣说，你来摸我，我是有骨有肉，鬼魂是怎么样？没有骨没有肉的。他说你们有吃的没有？他们给他一片烧鱼，耶稣怎么样？就吃了。耶稣不但这一吃，下次煮给人家吃，对不对？约翰福音最后一章讲什么？小子啊，你们有吃的没有？没有。耶稣站在煮烧鱼烤饼，有没有？跟他们一起吃完说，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所以那个灵性的身体是我们不能想象的，但是你不能想象的，你不要认为上帝不能做，这个同意吧？不要去说这个身体分开，这身体也不会复活。有人讲说，哦，另外一个就说，他讲这个没有错啊，因为上帝就另外给他一个身体，这都是错的教导。可是这叫传道人当中传说的，而且人家拿那个传的那个 text 没有给我看，我一看说啊，他是好意的，他是为他辩论的。那讲说牧师你也同意吗？我说没有，我赶快解释哈。所以注意这个枯骨复活这段事情，说花预言，神就使他怎么样？长骨长肉，骨与骨连结啊，就开始了。所以上帝的话是复兴的必须条件。所以为什么要读经？啊，你说我为什么弄了一个全球什么事工哈啊全球这个事工为什么呢？我就是看见基督徒的圣经实在太差了，我等了好几年了，希望有人来系统的教圣经，没有人。上帝让我看见，那总不是你呢哈啊，我说那我就试试呗哈，我就开始试了，不料哈，这是不料啊，居然有很多人喜欢呢。我到很多地方讲到，就有人抛出说，哎，为了听你那个呢。我说没有吧，我们礼拜二只有四五十个人呢。他说我都礼拜三听的，我后来发现这礼拜三出问题啊，干脆关掉好了，都在礼拜二来听啊，因为礼拜三有问题解答嘛啊。但是 anyway， 我们感谢主啊，感谢主。所以说我想要告诉你，就是神的话语重要不重要？你一定要天天读经祷告，而且你要你到读经群来，你可以问任何问题，我都会答的啊。比如说摩西是不是娶了小老婆啊？这个所谓的这个十二章啊，因为他娶的故事女子为妻啊，所以米利安跟他争啊，我就跟你解释，而不是的，这跟哈巴古书有关系的，我就跟你解释啊。所以诸如此类的，我是想告诉你说，神的话语很重要。复兴里面没有上帝的话语，跳过上帝的话语，老讲灵恩啊，什么医病刚，这不能成为军队的。这是不能成为军队的。但是再来要讲一个东西是什么？一个另外很重要，有神的话语，但是没有圣灵也不行。因为圣经这个以西结书后面不是讲了吗？以西结书他就讲了，他说第十四节，我必将我的灵放在他们你们里面，你们就要活了。明明就告诉我们说，这鲁阿克这风的意思就是灵的意思，但是希伯来原文这鲁阿克这个可以做风，可以做气息，也可以做灵，都可以。所以圣经只是借着以西结说，你要向他们发言，让气息啊进到他们里面去。当然这段圣经也讲了历史的事实。什么历史的事实呢？以色列人，神说他要复国的。以色列复国没有？已经复了，1949年复国了，他们长皮长肉长骨，但是没有气息，还没有气息。到有一天他们要全家悔改，那时候气息就来了。是讲这个，它有两个阶段啊。神家讲的，所以他们现在长骨长肉，他们真的回来了，回到以色列地了。可有一天他们全部悔改，按照罗马书第十一章说，他们全家要得救，那时候他们就起来成了极大的军队。好，我最后时间到了，我要讲呢，圣灵是用借什么动工？你说圣灵动工，圣灵动工，请问圣灵怎么动工的？怎么去征战，怎么动工的？我们看一下以弗所书第六章，第六章第十七节，
并戴上救恩的头盔，拿着圣灵的宝剑，就是什么样？就是神的道。神道叫神的话语，圣灵是借着上帝的道动工的。你说你底面空空，圣灵在找了半天啊，找不到神的道，那就麻烦大啊。所以基督徒读经读经，就在里面遇到事情的时候，神的道从里头出来，就把我们带到正路，希望我们能够征战。所以耶稣基督抵挡那试探人的他，都是用神的话，有没有啊？你们记不记得变化山上都是神的话？所以你为什么要读上帝的话？因为上帝的话你读进不敢，没有感觉什么，但是当需要的时候，圣灵就把神的话拉出来，就成为你的武器。你祷告的时候，神的话就出来，成为祷告的利器。圣灵的前面使那个枯骨变军的是先有长皮长肉，不然就变白骨军了。白骨军很麻烦的 就算骨头动了，没有皮的，很可怕的。上帝不是这样子的，所以注意这个事情。所以有上帝话语在里面，然后圣灵借着上帝话语复兴了我们，但是复兴里面又长了两个层次。于是圣经就说，一些枯骨就怎么样，就活了，有没有？ 我便遵命说一点第十节，气息进的骸骨，骸骨变活了。然后后面又讲了一句话，并且站起来成为极大军队。请问这，我告诉你，这是两个不同的层次。为什么？按照以弗所书第二章，我们来看以弗所书第二章。我们把神的话语呢，以后我讲完旧约话说旧约以后，我会讲话说新约。以弗所书的第二章哈，我们看一下以弗所书第二章。你看这个哈，神怎么复？他说第一二章第一节说，你们死在罪恶过犯之中，他叫你们活过来，怎么活的？第五节，当我们死在过犯中的时候，便叫我们基督一同活过来，挂乎你们得救是本乎恩。他又叫我们基督耶稣一同复活，一同坐在天上，有没有？活过来，一同复活，一同复坐在天上。我就请问你，活过来是不是等于一同复活？好，这样讲好了。比如说有一个人差不多死了，对不对？找了一个很有名的医生来插针，对不对？插完针以后，有个人就在看他，哎，后来，哎，他手指动了嘛？手指动是活过来了，但是没有起来成为极大军队哦。他活了，哎，他眼睛睁开来了，他呼吸了，然后他变成植物人了啊！那你我就问你嘛，那这样子的话，当植物人好还是死掉比较好？啊，死掉还好一点嘛。那上帝救恩不是这个嘛？可是很多的基督徒就是植物人嘛，活了，站不起来哈。但所以圣经又讲了一件，就站起来啊，与基督一同复活，而且复活到什么地步？一同坐在天上，这才能成为极大军队啊！就表示他复活了，而且怎么样？到个地步呢？成为极大军队是什么意思？与神同心了，一同坐在天上了。为神可以攻城略地的这两个经文，你可以把并行合在一起了解。所以我们基督徒不要只说我活了，我信耶稣了，是的，你不，但是你没有办法起来，所以教会的复兴不起来。教会复兴不起来，你就是躺在那里聚会可以哈，就占个位置呗。吃饭的时候多一双筷子，然后就晃来晃去啊，你好不好，大家好，好完就回去，不好不好不好，那礼拜天再你好不好，大家好，那这就是我们的生活，那就不是起来成为极大的军队了。神为这些事情必然审判我们，这是我们需要注意的。我们要小心，要面对我们的神。阿摩斯说要小心面对我们的神。那时间关系我必须停在这里，但是这最终目的怎么样？是说你们就知道我是耶和华。这个经历过了以后，才知道我们神是个活的神。我们心目中当中很多的神都是死的神，是宗教里面的神，是我们无奈之间喊这个目标，看看神施恩让我们走过这个难关的神而已。但是我们很少很少人真正为主而活，活着是基督，活着就是神在我们身上一个彰显，很少很少，因为我们不是军队。我没有办法为神攻城略地，因为我们少了带领的人，
第二个，我们少了上帝的话语；第三个，我们少了对圣灵的顺服；我们少了决心起来为神做工 的决心。所以人家不知道我们神是活神，所以教会不增长，教信神的也减少。因为他看见基督徒如此，他就跟我们评语说，他们也是做宗教里面的一支，是这些人自寻心理慰藉的方式。求神怜悯我们，因为神看我们是耶和华军队，我们要看自己是耶和华的军队。我们祷告。恩典的主，我们知道人的话语有限，时间有限，人的话语有限，灵命有限，但是你的话语发出不会突然挽回。主啊，帮助我们，因为我们真的在面前说我们枯干了，我们灭绝尽尽了。主啊，求你来复兴我们。主啊，让我们听见你的话语，让我们圣灵进到里面，让我们活过来，让我们起来成为极大的军队，为了叫人知道你是耶和华。主，把这恩典赐给我们，这样祷告祈求，奉耶稣基督的，阿门。